来大份小份的，来小份的。好嘞，辣的都吃是吧？都吃。这都啥玩意儿？这是醋和酱油，这是辣椒。辣椒被我分开了，这是单独的油和辣椒。这糖。哎，麻酱倒俩哈。啊，这个是麻酱。土鸡、圆葱都要是吧？都要。哎，这鸡架。啊，搁这小锅里煮完了。对。哎，你家这面条是不是有点像冷面那种面呢？对，担担面。2个大份多少钱？2个大份的拌面啊，2大份加拌面。有咱家好友吗？啊，有咱家好友吗？有没有？加好友的话，现在打8折。看看啊，这个是我们这儿的鸡架拌面，这一份是10块钱的。